那刘海，刘海可以拨出来给爸爸看吗？这样，这样，我要这样。你喜欢这样呀？嗯。那我们先看一下刘海拨没有拨上去的感觉，可以吗？要。你的刘海，这样看起来很可爱了，看起来蛮自然。洗完澡、吹完头发呀，这刘海看起来还不错，蛮自然的。1、2、3。我是星星。啊，你也拿那个。真舒服，真舒服哎。爹不要坐下，爹不要坐下，不然爸爸等一下坐下。那是爸爸宝贝。坐好，坐好。好，脚走开。我好喜欢我的粉丝。绑辫子、剪头发，对，我爸没有试验过。你为什么要剪刘海就好了？啊，剪刘海就好。为什么要剪刘海？我刚才说成剪刘海了，剪刘海啊。剪男孩，剪男孩，把他头剪什么男孩呀、啊？把他头剪掉，把他头发剃光光。剃光。爸爸。你知道为什么我要剪刘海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要去拍11月26要拍毕业照，还有12月，我还记得好像12月10日好像有事情要做。头不要不要不要，头发不用绑起来。不知道。好，来，小不要动它，小红走开。打结的都打不起来，我的头发就是打结的。你在干嘛？你看我的乱剪。他只要用那头发那个刘海分开啊。对啊，这样刘海剪起来才会比较自然一点。手不要乱转。你头低下一点，这样根本就不用点笔记嘛，对不对？他会从你前面掉下来。你以后去外面自己剪，以后去外面住啊，自己剪刘海再这样剪。用锯齿剪到了。不要剪，不要这样子，不要剪我，不要这样子，要拿剪刀手要这样握着。不要乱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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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咚咚。对了吗？像毛毛虫。我看一下，眼睛睁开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我眼睛加油干。头抬高点了。好可爱呀！啊？剪完了。剪刘海了呀？快点帮我放开。我也要剪，你看我的刘海。好。耶，我可以剪了。等一下，我先抱走。我没有要毕业，这可以剪了。时间不能来，时
的专辑。好紧，好紧，好紧，这样子。你差点把我勒死哎！有没有什么书可以让我看？这不用。可是我想看书，我想像一般理发店一样可以看书。好可爱！来了嘛，给我书啊！姐姐，你看我的发型。妹妹，给我书。头发圣诞二十四。时间在转，下一刻路过，当你从我前经过，曾在你的手中把你解渴，像夏天的可口，像冬天的可可，你是对的时间对的角色。闭上。已经约定。我说嘴巴闭上，没有啦，眼睛闭上。等一下，头发什么？外掉一边。我也不知为何，伤口还会愈合。你就这样闯进我的心窝。真乖乖，不要怕了。是你让我想要每天为你写一首情歌，用最浪漫的副歌，你也轻轻的附和。你想建立着我们的选择，是你让我的世界从那刻变成粉红色，是你让我的生活从此都只有你配合。爱的精心来雕刻，不许你看然寂寞，那些刻画最幸福的风格。用时间去思念，爱情有点甜。你还没有头发，你闭上。这心愿不会变，你都没刷到鼻子。爱情有点甜。闭上。好呀。好了，好，可以，可以。好亮哦！来跳舞，跳舞，跳舞，跳舞。用时间去思念，爱情有点甜。哎呦！这心愿不会变，爱情有点甜。已经约定过，一起过下个周末。你的小小情绪对我来说，可以张开吗？我也不知为何，伤口还没愈合，你就这样闯进我的心窝。是你让我看见干枯沙漠开出花一朵，是你让我想要每天为你写一首情歌，用最浪漫的副歌，你也轻轻的附和，你也轻轻的附和，你也轻轻的附和，那像坚定着我们的选择。是你让我的世界从那刻变成粉红色，是你让我的生活从此刻只有你配合。爱的精心来雕刻，我是米开朗基，我是米开朗基罗，那些刻画最幸福的风格。用时间去思念，爱情有点甜，这心愿不会变，爱情有点天，已经约定过，一起过下个周末。你的小小情绪对我来说，我也不知为何，伤口还没愈合，就这样闯进我的心窝。我站起来。是你让我看见干枯沙漠开出花一朵。是你让我想要每天为你写一首情歌，用最浪漫的副歌，你也轻轻的附和，你
你也轻轻的附和，是坚定着我们的选择，是你让我的世界从那刻变成粉红色，是你让我的生活从此都只要你配合，爱的精心来雕刻，我是米开，我是米开朗基罗，那是刻画最幸福的风格，用心刻画最幸福的风格。爱我别走，如果你说不到你不爱我，不要听见你真的说出口，再给我一点温柔。爱我别走，如果你说你不爱我，不要听见你真的说出口，再给我一点温柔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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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啊，收工。信息打。再给我一点温柔。喜欢我的影片，直接订阅我，每天晚上6点都会出新影片哦。那我们下期见，拜。很危险呢，那危险呢。